翻开中华历史的扉页，陇原大地跃然纸上。甘肃，带我走进华夏文明开启的地方。我看到古老的黄河在这里静静流淌，低声呢喃着始祖伏羲创世的模样。我看到先人在彩陶上描摹图样，曲折的线条是智慧与文明的发祥。悠扬的驼铃将我带入一条长廊，我看到博望侯手持结杖，踏黄沙，经险阻，凭一腔忠心凿空西江。我听到少年郎驰骋沙场，斩匈奴，驱鞑虏，饮马瀚海，破土开疆。巍巍祁连的冰雪低眸注视着他脚下的路，商人于此来往，佛教由此传扬。穿过麦积山飘渺的烟雨，崖阁之间定格着万千造像，他们以微笑诠释着东方美学的力量。掀开敦煌朦胧的面纱，精妙绝伦的壁画神采飞扬，工匠用栩栩如生的飞天彰显他们的浪漫想象。时间以亿为单位雕琢这片土壤，于是有了石林雄奇、丹霞灵秀的风光。黄沙也想一睹蓝天的模样，于是在沙地一隅睁开了月牙般的眼眶。自然在此杂糅，植被覆盖蛮荒，民族在此融合，思想交流碰撞。这柄镶嵌于西北边陲的如意始终散发着不朽光芒。这一次让我们走进甘肃，听岁月在此奏响绝美乐章。